我们有的时候唱歌，音高和节奏都特别准确，但就是不好听，那是什么原因呢？很有可能你唱歌不太自然。假如你只是把歌词给装到音符上，难忘今宵，难忘今宵，这样听起来就比较机械，听起来就不太自然了。那怎么样才能自然好听一些呢？就是像说话一样的歌唱，先把歌词说一下，难忘今宵，难忘今宵，不论天涯与海角，像说话一样把它在旋律中唱出来。听起来是不是就自然好听多了？